为了担起公园里的公园内竟然设有车道、人行道、甲红车等的号志标线，甚至有参考圆环的设计，加以定比例缩小的道路环境，不只成为改善社区的重要指标，更是难得锁定交通安全教育的一段特色。除了让社区民众纷纷带小朋友来体验，也成为幼儿园免费户外教学上课的地点。有一些那个标志可以让小朋友寓教于乐，这样就觉得不错。小朋友来这学一寡咱红绿灯交通规矩，溜滑梯有骨啊，原来有足侪种项目会当安尼，让小朋友算。依照这个交通教育的主题，有火车，然后还有这个行人穿越的一个部分的规矩，那还有我们的这个礼让行人，以及我们的偏心转车道的一个设置，希望可以让小朋友在玩的过程当中，也能够更加了解交通的规矩规则。中央甲地方合作，将现地的公园用地开1300万来开辟台南市第一座交通公园。伫今年春节期间，其实就部分开放，后来个加码建立大型的消防车游戏塔。对此，市长吴伟霆伫清明连假之前，嘛来关心相关的设施甲安全性，邀请大家拢来体验。我们这个交通公园兼重也非常看重这个寓教于乐，所以有很多交通设施就是跟外面的交通设施一样，只是缩小版。交通公园完成之后，不仅是成为周边的社区大家喜欢聚会的热点，而且吸引了许多外面来或其他地方来的家长带着小孩子，一方面教导他们交通规则，一方面来玩着我们这个交通公园内的这个大型特色游具。兼顾教育甲娱乐的交通公园，市府欢迎各级学校善用资源，透过实地体验来提升交通安全意识，并培养正确的用路观念。台南新闻军事采访报道。